来个大长腿啊。哎呀，小两口天天吃这么多海鲜应该很贵吧？不贵不贵，在我们海边啊很便宜的，这个海鲜。那你给我来100块钱。用不了这么多，哥，在我们海边啊，这一张啊，还等我还得找你钱呢。你听我给你介绍一遍啊。好，咱们家扇贝肉大个带黄的啊，3包。对付鱿鱼脖子啊，3包。无壳无鲨的花鲢肉2包。大个的城隍肉2包。对付鱿鱼须再来2包。今天下单的朋友啊，在咱家下单朋友啊，我再给你加上2只大鳌鲍。真的有这么实惠吗？对呀、啊，这么多满满大箱子14包海鲜啊，99块钱还给你报个价。